Hello，兄弟们，今天主要就是跟大家讲一下做这个灰色行业、灰色词比如说做波泰、色词、体育、六合等等这些灰色行业、灰色词的一个百度霸屏技术。对我们这个 SEO 黑马 SEO 这方面感兴趣的兄弟们，可以关注我的微信84897870。我今天主要就是跟大家讲一下这个百度泛收录百度泛收录，因为现在百度泛收录还有这个百度留痕，我不知道兄弟们有没有做过，或者是有没有早期的人做过，有没有了解？目前百度上面做这个灰色词恐怕也就只有百度留痕是最好做的，成本最低，最好做的一种方式这是一个漏洞的一个方式，漏洞一个技术最新的一个漏洞技术。那么现在我们把我下面一些客户的一些案例拿出来查一下，查给兄弟们看一下因为有些词百度留痕就是利用比如说加盟星这些大型的一些门户网站一个漏洞。你看加盟星是百度自己的，加盟星是我们看一下它的权重有多高。看到没有？加盟星这个网站的日间有多少？你看一下，这个就不用我数了吧。世界排名第3。这个查不了，他妈的。好了，这个不纠结。柬埔寨网投代理代育，因为有些词可以查的，有些词不能查这个我也不能100%保证，但是呢70%的关键词它是可以查的。缅北腾龙，缅北，看这个就是搜索留痕缅北腾龙公司老板。什么15368这个就是百度留痕最新的一个百度漏洞技术。看到没有？这个就是百度留痕，4220141，4220141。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留网址。也可以留微信号码具体怎么做，大家可以关注我的微信84897870，我这边会远程一步一步教你怎么做。可以留网址的，这一种就是留网址亚博，什么缅甸小猛拉98天电话。这标题上面带联系方式的基本上都是留痕。看到没有？这标题上面带联系方式的都是留痕到时候这些漏洞技术我这边都会
毫无保留的都会教你。什么老街新锦交，看这些就是搜索留痕啊，看到没有？这个就是搜索留痕，这个也是搜索留痕。来，我现在给大家查的是电脑端和手机端啊。老街新锦家公司客服，这个就是手机端的一个，这个也是的啊，这个也是啊，这个也是搜索留痕啊，这个都是搜索留痕，效果很不错的，特别适合做我们这个菠菜词、色词、体育词、六合词。目前百度留痕，百度留痕是网上唯一能够做会议词的技术手段。目前百度留痕是网上唯一能够做会议词的技术手段。我们只要搭建好蜘蛛池就可以了。百度留痕是免费的。为什么说是免费的呢？比如说这个，比如说你这个网址，它本来就是免费的呀。比如说这个网址我打个12345，对吧？看到没有？我可以无限生成。这里我比如说打成比如打老街新北盛官网，这个地方关键词和联系方式可以无限生成的。你有100万个关键词，我就可以生成100万条链接。所以说这个我们就是借力打力，这是一个漏洞这个是免费的。我们有专业的软件生成，软件我可以现在演示一个给大家看一看。百度留痕，留微信或者是留网址留网址吧。我演示一个给大家看看啊。留痕是免费的，我们只要把蜘蛛池搭建好就可以了。这里是放网址，我们只要把这个变量3个变量把刚刚我们复制下来的这个链接把后面这一节第一个百分号开始，因为百分号后面加2个字母就是关键词的一个编码转码，我们只要把这个地方替换掉就可以了。你可以无限生成了。我们再找一个吧，找一个360地图的，对，随便找。然后我们再把这个3个变量把这个链接改一下。好了，就拿这2个演示一下吧。然后网址改了，接下来就是改关键词。关键词我们随便搞抓紧时间录视频。老街新北盛官网，然后就是腾龙公司招聘，然后就是腾龙公司官网手机版，福利类娱乐公司咨询，新北盛游戏娱乐公司就拿这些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关键词这个文本我们必须要把它改成 ANSI 格式，不然生成的留痕链接时它是乱码的。具体怎么做，为什么会这样，到时候你找我学习的话我都会教你的。
我都会教你从头到尾，会教你怎么去搞的。好，关键词我们准备好了，接下来就是改一下网址。网址在这个里面改啊，大哥。啊，网址就用这个吧。我们改成网址，我建议大家用那种数位啊，位数最短的，比如说 xp3.cc， 因为目前 cc 这种域名是用的最少的，但是这个不影响我们的客户去复制粘贴访问。我们尽量把这个网址弄成最短的。我们就这样吧 ，x2p3 吧，随便搞一个。好了，保存。然后我们接下来就是生成就可以了啊，生成，在这个里面，我们直接运行这个手动一生成就可以了。好了，等它生成完啊。好了，生成完了，我们看一下啊，生成的结果在这个生成结果里面看一下。好，我们一个一个访问看一下啊。看到没有？新北盛游戏娱乐公司网址 x2p3.cc， 对不对啊？其实这个都简单，你想要多少生成多少都可以的。后面还有一个360的。这个360的留痕都是免费，你想要生成多少链接都可以的。看到没有？新北盛游戏娱乐公司最大的一个核心，这链接你想要几十万几百万，你有1000万个关键词，你可以生成1000万条，1个亿10个亿都没有关系的，都可以生成的。问题是你这些链接你要怎么样才能让百度收录呢？那么这个就需要搭建一个支柱池，啊。所以说就是怎么搭建，到时候呢你可以找我学习，我们这边都有完整的技术方案，完整的教程、视频课程啊。支柱池怎么搭建，我可以播放一段给大家看一看，简单的播放一下啊。现在我教大家怎么安装支柱池。首先装好宝塔，这个就是宝塔，应该大家都会安装。然后呢，就是添加站点，这个站点我们域名就是填 IP 啊，域名就是填 IP， 因为我这里之前已经搭建了一个站点，所以我用另外一个 IP， 这个 IP 就是用你服务器的 IP 啊。然后这个版本，这个 PHP 的版本必须要选择 7.2 啊，因为这个程序它最兼容的就是 PHP 7.2，大家听到没有？这个就是关于怎么去搭建支柱池的一个视频教程。然后提交，那么呢，简单的放一下给你听一下。提交之后，我们言归正传啊，我再大家简单的讲一下，留痕是目前网上面唯一能够做灰词的一个技术手段，不限关键词，只做灰词，而且可以搞被百度屏